玫瑰都想起我那种青春美少的时候，也是像玫瑰花一样那么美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我们再给自己爱的鼓励一下。好，我现在呢，注意听哦，我如果讲一的时候，你就拍手拍一下；二的时候就拍两下；三的时候就拍三下；然后我说四的时候就掌声鼓励。那我来看看大家整齐不整齐，好不好？测验大家，来一，哎，有人放炮，啊，再来试一，有进步，二。四，哎，还是有人放炮。三，一，五，哇，太棒了，五就是掌声鼓励，所以我们再给自己爱的鼓励一次，来，哇，非常的棒。接着呢，我们可爱的玫瑰花呢要去栽种一下。不过呢，我们孙悟空呢就要出场，为什么？孙悟空是怎么样的事情，你知道吗？变魔术，对不对？他会把我们变东西变不变呢？不过你们在座的人小心哦，大伟要把你们整个人都变不见，变到太空去了。所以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快乐超级玛丽姐妹的这种趣味魔术表演。
点重哦。有大就有小。Yeah.
哦，来。